为了开心，开心啊，快乐，干，干了。干都在酒里了，都在酒里了，干。你说为什么最近就诸事不顺？没有事儿，比赛输了，谈恋爱谈得不好。你说这爱静一天到晚跟我吵架，是不是？三天一小吵，五天一大吵，我真的是烦都快烦死了。我觉得咱们 KK 是不是风水不好啊？你看你们一个个的都吵架。怎么一个个都吵架了？不就只有我吗？他俩什么时候吵架了？也是啊，一天到晚在我面前秀恩爱，这样子。我搞不懂，反正我又没有女朋友。我是真的搞不懂。九心，还是你最好。好兄弟，一辈子，干杯！你们不是来陪我喝的吗？先别说了，等一会儿。别说了，干了啊！干了，好不好？我跟你说，我最近有一款新产品，那97号宇宙飞船啊！我要赠你啊！咱们一起探索冥王星，好不好？没问题。来，出发！等一下，我先给你调一下座椅靠背。OK 啊，来，出发！哎，进来了，系好安全带，系好安全带，准备好了啊！来，一、二、三，出发！等一下，我觉得这种时候，还是不能忘记我们的好朋友500。五百，我觉得我需要带上你，你不跟我一起？这边，快，队长，快上！好兄弟一辈子。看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这是两座的，对，我是两座的，下次吧，队长，我那啥，我们先去，好吧？回头我来接你，你们先走，好吧？注意安全啊！准备啊！一、二、三，出发！你开慢点，九七。我已经是最慢了。那就最慢了，那怎么这么晕啊？哎，你别吐我船上。全速前进。iQIYI Strange Name Amazing Shows。